这就是刚做完免材治理烧机油的发动机，毛病不但没修好，结果又多了新的故障。先来听一下这台车发动机的声音。就是这种哗啦哗啦、嘎啦嘎啦的异响声，还伴随着烧机油非常的严重。像这种故障现象，我们必须将发动机给它分解开。经过了车主的描述，之前为了修这个烧机油的故障做了免材治理，修理厂质保它3年到5年。结果这台车修完了不到1年多，发动机又出现了烧机油，还出现了敲缸的异响声。最后找到这家修理厂，人家不干了，黄了。这就证明了保修的时间越长，猫腻越大。还有个别的修理厂会忽悠车主，像缸筒出现这种划痕拉伤，就让你做大修，更换缸筒活塞适配套，那也是纯骗车主。下面我就带老铁们来看一下此台车故障到底在哪。你做什么免材治理都没有用，此台车的故障烧机油为什么这么严重？就是内部的活塞环出现了冲口以及断裂的现象，这明显不就是一根活塞环已经出现了2半断裂了吗？就这种发动机烧机油的故障，你就是弥罗大佛转世，你不拆发动机你也治理不了烧机油。发动机只要出现了异响以及烧机油，就是肯定是内部配件有损坏的。你做什么免材治理没有用，就像我这么修，活塞环一旦断裂了，活塞在缸筒内部有间隙，间隙过大就会产生嘎啦嘎啦、哗啦哗啦的响声。活塞环断裂，活塞环封不住机油了，机油自然会进到燃烧室内进行燃烧，所以我们的车辆烧机油非常的严重。这种故障看起来很吓人，但是维修起来非常的简单。我们只需给这台车换上一组耐高温的气门油封，再给它更换一组改进的特制的活塞环。像这种原车型号的活塞环，你到 4S 店购买装到车上都没有用，必须安装像我这样改装特制型的活塞环，然后一组耐高温的气门油封，就能解决烧机油的故障。你说你们大修什么发动机，做什么免材治理，去忽悠车主？首先在维修的时候，第一步的操作必须把发动机内部的配件像我这样给它清洗的干干净净的。像我这种维修方法，很多的老司机都是非常认可的。这样修完，发动机跟新发动机没有什么区别，还保留了发动机内部最重要的原装部件。换气门油封非常的关键，必须换像我这种耐高温式的气门油封，普通的油封用个1-2年必须出现老化。发动机内部的配件非常的关键，要修就一次性给它修好了，几年不用动一次。如果你修不好了，谁没事总拆它玩啊？发动机都拆报废了。尤其像我这种特制的改进活塞环，只需把它安装到发动机内部，就能使我们的缸筒和活塞之间衬托出最好的间隙。有了它，我们根本无需更换缸筒活塞适配套。活塞环不能乱换，换普通的标准型号的活塞环是没有用的，因为我们的缸筒和活塞之间有摩擦就会有磨损。缸筒一旦有磨损了，换普通标准型号的活塞环是没有用的，必须换我这种改进的特制活塞环，方可不大修发动机。在这里就提醒老铁们，发动机不管出现任何故障，必须得及时维修，别等了严重了，发动机报废了再想着维修，那就来不及了，就必须得做大修了。我是来自辽宁省盘锦市的一名汽车修理工。如果老铁们你们的爱车发动机出现了故障，困扰着你们千万不要乱修，都来咨询我吧。说话之间，发动机已经安装完毕了，咱们下面呢进行打车。来，启动。发动机完美启动，一起来听一下声音。发动机敲缸异响的声音已经没有了，烧机油的问题我们也给车主大哥解决了。我这种维修的方法，老铁们你们看了满意吗？